结束，我还有点糊涂。鸟儿在头顶把森林叫醒，甜甜空气让我很舒服。天上太阳已红扑扑，看起来很模糊。远处山坡有几棵小树，去年冬眠前我没记住。青草香，香果甜，喝着露水，靠着树，抬起头，踮脚尖，加快我长大的脚步。吹口哨，哼着歌，摇摇晃晃找道路。放得开，揉眼睛，长大的我还有点小糊涂。是不想暴露俺俩的真实身份，是不是呀？嘿嘿，真聪明。这回光头强就不认识俺俩了。要不然，俺们直接进去揍他一顿，然后再抢点辣椒。哎，你干嘛这么冲动啊？俺们可是热爱和平的狗熊。哦，是你，是你。呀，咋这么大的灰尘呢？我扫，我扫，我扫扫扫！光头强，搞啥鬼呢？嗯，什么声音？我嗯，奇怪，明明听到声音了。这才有个家的样子嘛！这是要干啥呀？好像挺好玩的呢。嘘，回去你就知道了，快走。哦，熊二，熊二，熊二，别臭美了，拿着。哦，光头强打扫他的家，俺们也打扫俺们的家。是，长官。不过能填饱肚子再打扫不？哎，熊大，俺吃饱了。来，俺给你露一手。嗯，要扫的比光头强家还干净。是。等等，现在可以了。
幸亏啊，戴了口罩。呀，来，戴上。光头头像啊，是臭狗熊。臭狗熊，让开，快给我让开。看我把你撞得屁股开花。臭狗熊，看我不把你撞飞。臭狗熊。来呀，来撞俺的。来呀，来呀。熊爷爷，俺就站着不动。有本事来撞啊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原来是你在搞鬼。臭狗熊，把我的车放下，否则我对你不客气。这么力大无穷的熊，还是别惹它比较好。好吧，我走着去。怪物呀！原来是我自己。这镜子看上去怎么这么眼熟啊？这是什么意思？光头强，这条线以内呢，是俺们家的地盘。什么？哎呦！哎，臭！哎呀，这么脏，想进俺们家那是不可能的。这些东西不是我家的吗？哦，原来被你们偷了。今天真是个不错的天气啊。难道你们也在大扫除？没错，没错。好吧，那我换一身干净的衣服再来。耶耶耶耶！熊二干得漂亮。入盖也要擦干净。熊大，要是光头强再来咋办呀？俺早就想好办法了。熊二，好了吗？还差一步就大功告成了。弄好了。一切 OK。他来了。哇，这么干净。这回可以让我过去了吧。哼，跟我斗。我的衣服 这是什么呀？不管是啥，想要进俺们的森林，衣服一定要干干净净，一粒灰尘都不能有。那我把外衣脱了。必须要全部换新的才行。好吧，我回去换。我换好衣服了。扫地。光头强，你的衣服太脏了，不准进树林。我换好衣服了。对不起，还没看到你。哎呀，你看你这么不干净，不准进树林。我换好衣服了。我换好了。你们耍我是吧？是又咋样啊？你想干嘛呀？我今天是非过不可。有话好好说嘛。跟我的电锯说吧。
不要再耍花样了！哟！哈！我现在可以进树林了吧？早这样多好啊！我走了，不用送。这里怎么会有一个大坑啊？耶！该死的狗熊，快让我上去！臭狗熊！赶快拉我上去，否则你们的树林里就别想再生一根木头。是吗？你能从里面出来再说吧。回家喽。熊哥，熊哥，你们别走啊！我是开玩笑的，快拉我上去，熊哥，熊哥，救救我！